家己大学为着要培养医疗人才，即马按算要成立医学院，嘛要替在地汉药材生产建立基础，提升台湾汉药的竞争力。做好求开步调，家己大学28即天正式成立医学院筹备处甲中医药产业创新发展中心。毋但要替医学院的设立做准备，嘛要结合三官学的资源，提升中医中药的产业竞争力。结合，我想包括嘉义县、嘉义市、南投县、彰化县，大家共同来成立一个以中医药为主的这个医学院，希望台湾的中医药产业能够更蓬勃发展。如果台湾这个产业中心能大量的栽植的话，达到某种程度的经济规模，好，那实际上就可以自给自足，好，不用完全要依赖到靠大陆。家己大学表示，家己县市拢有大型病院的医疗资源，未来家己大学的医学院会甲这些病院合作，争做培育人才的基地。我们期待的是从全人健康的一个医学观念带给大家。那不止这样，我们在产业界，我们也期待，我们希望能够链接我们嘉义县市所有的资源。家己市政府指出，家己大学伫中药实务的证照有场所，佮有经验甲技术。未来嘛配合家己大学，向中央争取设立国家中医药研究所，替中医药产业建立发展的平台。记者林慧婷，家己报道。